春节之后就是元宵节了。今年的南投灯会，除了有各式花灯可以欣赏之外，主办单位也邀请了很多的音乐艺术表演团体，在灯会期间提供精彩的演出。像是台中著名的萨克斯风，也将募集1000人，要在南投中心新村合奏出美丽的乐章。室内管弦乐队正积极地练习表演的曲子，室外也同步进行行进间的演练。这群来自台中市各国高中的同学们，利用寒假进行集训。除了一般的乐器之外，萨克斯风的乐手也会准备在今年的台湾灯会当中做最完美的演出，把管乐器的美和全国民众分享，能够让你的这个高中高职的这个生活更加的一个充实精彩。台湾灯会除了龙居腾耀的主灯和各地特色花灯的静态演出之外，也安排了千人萨克斯风的音乐表演活动。除了这群尖兵，也将募集全国各地的好手共襄盛举。应该这个应该蛮多人会参与的，应该会超过千人。灯光的绚丽夺目，加上音乐的和谐伴奏，马年灯会在南投精彩可期。